很久没吃药。我今天药算少哎。你需要这样子吗？我也想吃假的炒的。你赶快。这里有2个超可怕的。而且你冬粉可能要把它拿出来。好啊。放在弟弟的碗里面就好了。我是说你冬粉要捞出来，不然会吸汤，会吸满。你们不要讲话。你本来是要另外包吗？哦，没有注意。哦，我没有注意。吃2颗大的，1颗小的，然后配软糖。玉米笋是另外加，是我要吃的啦。加水，那就给你。不能全部给我，你要吃1根。好，1根。我问你敢吃吧？小声。不行吐。OK 了。好 ，OK， 赶快吃饭了。没劲。